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将于3月2号至5号访问台湾，期间由蔡英文总统和赖清德副总统接见，曾任蓬佩奥智囊的余茂春亦会随行出访。他们除了和台湾高官会面外，亦会和台积电和中钢等公司负责人会谈。大陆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星期三批评民进党当局和反华政客行下一气，企图借外部势力为谋独造势，不过是闹剧一场。民进党政府为什么会高调接待美国过气高官呢？台湾传媒评论文章指，台湾政府的举动有多重政治目的。首先，民进党人士显然看好蓬佩奥的政治前景，认为他可能不会错过2024年的美国总统大选。其次，同蓬佩奥同行的余茂春在特朗普政府时期担任国务卿政策规划办公室中国政策首席顾问，被蓬佩奥奉为国师。特朗普政府的反中政策与相关举措十之八九都出于余茂春之手。第三，蔡英文政府邀请这两位反中人士来台湾访问，动机显然并不单纯，不外乎想借由今次邀访提振台湾连续外交挫折后的士气，为年底选战注射反中的强心针，以及提醒拜登政府，台湾除了民主党之外，还有共和党可以相濡以沫。但是这些举措都是双面刃，一个处理不当，不单止会挑动两岸之间的敏感神经，亦可能令拜登政府不满，而引发华府和台北之间立即的外交危机，国安高层有必要审慎因应。中评社引述学者分析，美国政客只要卸任后就是一介平民，掀不起什么波浪。但是民进党当局要注意不要押错宝，要考虑现在美国民主党政府的观感。